我录个像给他们看看。给谁的？我给那个懂这个3D 打印机的人看看。他现在在加热。加热。它加热完了就发出可怕的声音，你要有心理准备。后天满课，明天上午有课，下午得给同学辅导自控。我那个同学2战，他要考本校本专业。下次再来这实验室可能就是周5了。今天周几啊？今天周2吧。明天晚上看来能不能把这个东西弄好。开始动了，加热好了。没，肯定不行。怎么回事？这个东西是不是